morning na eh.多謝大家參與呢一場快樂盛放嘅奇妙派對，希望你哋喺當中創造咗神奇魔法，感友誼。喺各位為今晚畫上句號嘅同時，我哋盼望你同你嘅姊妹親朋繼續創造更多動人回憶。希望大家繼續喺香港迪士尼樂園有個愉快嘅晚上，晚安。謝謝大家參與這一場快樂盛放的奇妙派對，希望你們在當中創造了神奇魔法以及真摯友誼。在各位為今晚畫上句號的同時， I'm just gonna put my kid down, okay? I'm not excelling here. 希望大家